你把它另存新档哈，你可以点左上角这个圆圈圈 Office 按钮另存新档，好，另存新档哈，然后你在档案名称后面加个 OK 啊，这样怎么样？就表示这一题是做好的啊，啊，原本的这个没有 OK 是还没做的，好，那除了从 Office 按钮圆圈圈这里另存新档，你也可以按键盘的 F12 就另存新档，键盘最上面 F1、F2、F12 有没有？哎，它就另存新，它打开来有没有？打开来就直接开你刚刚开的那个画面，好，然后直接在档案名称后面这里你直接加个 OK， 好，储存起来，存档。好，那这样子回到资料夹来看一下，回到资料夹看看，资料夹打开来，好，第一题嘛，对不对？哎，会多一个 OK 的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个是还没做的啊，这个做好的，那这还没做，你就可以再练习啊。如果有空的话，再练习一次啊。做好这样子在这边，好啊，参考结果也有啦，我会有给你们嘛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这样打开来看看有没有做一样的这样子。好，来，你现在先存档哈。